你只是不想输给我，不想输给一个你永远都赢不了的人。放肆！青木，你怎么可以娶别人？难道你忘了我们之前许下的誓言了？本尊再说一次，我不是青木。你骗人！这萤火认得青木的气息，他的灵石一定还在你的体内。我也知道，你根本就没有忘记我。我知道一切，你和博轩。住口！我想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，我坏了。皓齿仙君，在本尊心中，你与青木这一世的缘分，不过就如这萤火微光罢了。不管你怎么想，总之，本尊今日迎娶的是景昭，你若还有半分尊严，就应该立刻离开。他根本就不爱你，他只是在利用你。你当真愿意嫁这么一个真神？后世，你不甘心是不是？今日这滋味终于也轮到你来尝尝了。如今嫁给心爱之人的是我，被弃若敝履的是你。心爱之人，你爱的是他和青木一样的面容，还是他至高无上的权势？亦或是二者你都不爱，你只是不想输给我，不想输给一个你永远都赢不了的人。放肆！够了，神尊，后世今日目无尊卑，言行放肆，难道不该治他大不敬之罪？你不要再试探本尊的底线。神尊为何会如此动怒？莫非夏君犯了什么滔天大罪？曾经在神界，您可是最铁面无私的。